算了，您等快递。哦，我女朋友给我买的生日礼物，哎，谢谢啊。谢谢。哎，这个是到付。到付啊？多少钱啊？500。500，我打电话问一下，这不整事儿吗？您拨打的电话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这不接呀、啊？这个。但是你看啊，我是一个穷学生，这又到月底了。哎呀，我们送快递也不容易，这个我们这边送500。这样，你看啊，我这个手机呢，当时是3000多买的，现在怎么也值个800，抵给你了。要实在不行，那就是这成。嗯。那我不就多收你300了吗？等会儿我找你。要不算了、啊，哎，不行，100。哎呀，我身上也没带钱。来，这双鞋，这件外套，买的时候600多，就穿了一个星期，算500，抵给你了。我走了。不是，哎，你500，那我还赚你200多。哎，没事，不是，你等着，我找一下啊。你看啊，这个呢，是我当时玩 cosplay 的时候买的大刀，也没用几回。这盘绿植啊，特别好呀，这俩加起来怎么也得250啊！给你了，拿一样就可以了，两样凑在一起才够啊！诚信交易嘛，是不是？够意思，兄弟啊！那我不要欠你50了吗？是是。来，老弟，这块小天才手表买的时候好几百，戴了2年，算70，给你了。就是我妈联系我不太方便，不过没事，我走了。再见啊！这又多赚你20。大哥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外面的网吧是5块钱一个小时，你在我这玩电脑玩4个小时怎么样？成啊，走，好，你看这样啊，赢了赢了，再来，哎呀，不行，多玩了2个小时，我还吃了你一桶面，2根肠，3瓶水，又差3瓶水，没事儿，那不行，老弟，你看现在我身上最值钱的就是一条裤子，卖的时候80，现在应该值60，给你。真算了，我实在是没东西给你了。我有办法了，这样是不是对我们两个都公平？对，扯别了，谁都不欠谁了，谁不欠谁。那我走了，哎，拜拜，再见。30块钱半条裤子，哎，扯平了。大哥，好吧，这事差点又整得不公平了。你看，那你还半截皮带在我这儿呢，头还在我这儿呢，这不你亏了吗？来。谢谢兄弟啊，公平啊，我走了，拜拜，拜。啊，咻咻咻咻咻，短，陈翔6点半。